整片香蕉园全都折腰倒成一片，但雨还是继续下。圆规台风没有侵台，但是外围环流带来强风骤雨，花莲寿丰乡蕉农损失惨重。这凹掉就无法度啊，翻都滚袂去啊。对啊，无，透早来看，都拢倒啊。伊差不多11级风、12级风。这回因为台风只有海上警报等级，蕉农没有预期心理。一夜过后，巡视田地才知道全都毁了。啊倒的，这拢爱另外，拢爱扑掉啊。啊，个老影了吧？我是讲吼，袂入来，你听有无？啊那我是讲啊，这东北季风啊个公分效应啊，就吹来，哇，咱的风介大。整串香蕉直接泡水，农民的付出也全都泡汤。不止香蕉损失惨重，就连玉米也受灾严重。花莲寿丰乡玉米种植面积大约是135公顷，也全都倒成了一片，估计损失大约1000万，将近2/3。该通报的灾损通报给乡公所，那再来接着就是要赶快做复耕的动作。大雨炸东部，花莲的玉米、香蕉损失惨重。台东池上的布朗大道以稻田闻名，但大雨来得又急又快，也导致田水一度满溢。过去台风季一旦有农损，中央地方都会有所补助。这回台风没进来，却因为台风尾带来惊人雨势，农民就怕没得补助，欲哭无泪。3新闻旅业王浩宇、许惠美，花莲台东采访到。